连日来，新冠肺炎疫情在全球蔓延。当地时间3月29号，荷兰累计确诊人数破万，成为全球第11个新冠肺炎病例数破万的国家。近日，中新社记者专访了中国驻荷兰大使徐红，请他介绍当前在荷华侨华人和留学生情况。在荷兰有大约17万华侨华人，其中包括将近1万的中国留学生，总体情况还是不错的。目前只有一位留学生被发现是确认感染的这个新冠肺炎阳性。这个当然呢，他们也面临很大的压力。比如说我们华侨华人里面很多是从事餐饮业，那么在疫情期间所有的餐馆都关门了，他们的生意就没有办法来进行，所以在经济上会受到很大的压力。那么作为学生来讲，现在所有的学校都已经停课了，这个实验的课程还有一些实习都没有办法来进行，多多少少对学习会产生一些影响。徐红表示，自疫情爆发以来，中国大使馆一直将保护在荷华侨华人留学生作为工作的重中之重。他介绍，连日来，中国大使馆一直通过政府渠道与荷方保持密切沟通，确保在荷中国公民的生命安全和身体健康得到保障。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在与荷兰外交大臣通话的时候，专门提出希望荷方能够保障在荷兰中国公民的身体健康和安全，提供适当的医疗保障。那么荷方也做了明确承诺，就是在荷兰的华侨留学生在医疗服务方面可以得到与荷兰公民同等的保护。那么大使馆也与荷兰的外交部、卫生部以及各个医疗部门保持密切的沟通，来保障这个有关信息的畅通。徐红介绍，近期大使馆还联合当地侨团、学联等组织，通过多种渠道向在荷侨胞留学生通报疫情信息，提供心理咨询、远程医疗等服务，发放医疗物资，满足他们的防疫需求。包括通过使馆的网站、公众号，以及我们有关部门跟侨团、跟留学生、学联的这种直接交流，向他们通报这个荷兰疫情的情况、防疫情况，向他们提供有关的这个心理咨询的一些方案，以及呢这个国内一些网上的远程医疗服务的平台。那么使馆也是这个尽了很大的努力，包括我们自己采购了一部分，那么也动员种植企业以及从国内这个就筹集了一些口罩、消毒水，这个提供给他们，向学生发放这个健康包。考虑到这个我们的学生比较分散，在各个不同的城市，为了防止他们这个乘坐公共交通会存在风险，所以我们大使馆专门派人分头开车把这些物资送到他们手上。徐红表示，虽然面对重重困难，在和侨胞与留学生团结一心，互帮互助，在加强自身防疫的基础上，也为当地医疗机构捐款捐物，助力荷兰民众一同抗疫。因为在荷兰，我们的中国人都是一家人，涉及到各行各业，有的从事餐饮，有的从事这个超市，也有的医务工作者，所以我们把这些资源都整合起来，那么一旦有需要的时候，那么可以互相在自己的资源范围内提供帮助。那么留学生也是，他们在各个不同的这个省都分片成立了一些互助群，通过微信来了解跟踪每一个同学的情况，提供这个个性化的服务。各个侨团积极跟国内的这个有关的省份保持联系，也筹集这个防疫物资，除了自身满足自身的一些这个需要之外，还积极的捐献给当地的一些医疗机构。谈及侨胞留学生要不要回国的问题，徐红表示，随着疫情形势日趋明朗化，大部分人最焦虑的时间段已经过去。目前，绝大多数在荷侨胞和留学生的心态都较为平和，选择留在荷兰居家防疫。因为第一方面呢，荷兰毕竟，这个地方的医疗条件呢，以及它的那个防疫的水平都还是比较高的，对这个应该还是有一个基本的信任。那么第二点，
如果要回国的话，在路途上，大家也知道，在路途上会有一些这个交叉感染的风险，回国之后也要隔离，等等其他一些这个很不方便的一些情况，所以大家还是觉得在这个地方只要做好个人的这个防御，注意个人的这个安全，风险并不是特别大。